之前500多买怡宝理毛器的铲屎官，对不起吼，怡宝响应电器国补政策，现在300多就可以拿下了这是之前大主播搞专场也求不到的价格大家可能对怡宝噪音只有50多分贝这件事没有概念，就这么说吧，大概是你家吸尘器1/3的噪音，比我凑近讲话的声音还要低但这并不影响它10000帕的吸力，直接媲美扫地机器人。而且它有4个功能头，而这一个是打薄梳，可以在不剃毛的情况下，通过打薄毛发帮助猫狗散热或者开结。还有一个特别适合清理毛发的清洁刷。需要注意的是，国补也是有时效的啦，有需要的宝子抓紧购买哦。